Hello， 大家好，欢迎观看九安娜澳洲生活。今天呢，我跟大家分享一个对肺清理肺里面的毒素非常好的一个营养壶啊。那现在我不知道哈，就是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自己肺到底是不是有问题。因为很多人都可能检查出来以后，因为现在很多人身边人都有肺结节啊，当然一检查出来可能会出现那个结节，到后面就是那个癌症。那么其实平时注意清理自己的肺里面的一些毒素是非常重要的啊。大家都知道肺喜欢什么？喜欢白颜色的食物。那么所以呢，我今天就跟大家分享6个白颜色的食物，把它做成营养壶，让我们经常的清理我们的肺，让我们的肺能够健康。但是呢，很多人如何知道自己的肺有问题啊？当然你去医院检查会告诉你啊，你肺有结节啦但是呢，有些人他其实可以自己知道自己的肺有问题。首先一个怎么知道的呢？就是你每天晚上3点，就是半夜3点到5点，凌晨3点到5点的时候你会醒来大家都知道这个是为什么是这个时间呢？因为半夜凌晨3点到5点的时候是肺经当令的时候。那么你如果又是出了一点点小的问题需要调理的时候，它就会给你发信号。发信号什么？就是你会醒。每天3点到5点的时候你就会醒来。我不知道大家去找中医看病的时候，他经常问你一些问题。你比方说你晚上睡觉好不好你说呀，我睡觉不好，失眠。那么你什么时候容易醒如果你觉得你每天凌晨3点到5点的时候都爱醒来，而且醒来以后就很难入睡，那么你就要调理你的肺了。这是一个判断自己肺需不需要调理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方式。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很多了，就是我有鼻炎然后呢，那个就是因为其实鼻炎呢，很多都会引起什么头痛偏头痛头脑发懵鼻炎或者那个呼吸不通畅有时候胸闷其实有时候胸闷气短也跟那个鼻炎很有关系但是这个呢，也都是一些肺部需要调理的一些现象。所以你要去调理自己的肺部的时候，你要去检查一下，自己是不是有这些现象。那么有这些现象，你就是需要去调理了。特别是秋冬的时候，你要去那个多煮一下，多做一下我这个那个六白营养壶来吃，对我们身体是特别好。你要秋冬的时候注意去调理，那么你的春天和夏天的时候，你就会没有那么就是很多人春天夏天的时候，比方有些过敏花粉症它都是属于冬天和秋天没有调理好你如果调理好了，那么春天和夏天就会很好的度过这个很敏感的一些时期那么我们这个今天的这个清肺6白饮，它的一些主要的成分是哪些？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么我今天准备的清肺6白营养壶，它是什么样的一些食材这个名字就知道6白营养壶，那么就是6种白颜色的食材组成那么第一种呢就是杏仁。那么第一种呢就是杏仁我今天准备的是那个大家都知道杏仁有南北杏，也有那种甜杏一般我们平时吃的就是甜杏仁甜杏仁也可以，但是我今天准备的是南杏。南杏呢它是10克，那个南杏呢它有润肺止咳的一些功效。那么我们润肺，我们肺不舒服需要止咳就用南杏。那么呢而且这个南杏呢它也是用来煲汤用的一些食材。这是第一个，那个杏仁10克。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莲子莲子我们也知道就宁心安神，我们睡眠不好我们要健脾补肾清热解毒莲子是一个很好的东西。那么今天的准备的莲子是多少呢？是7克7克，这是第二个食材。那么第三个食材呢就是茯苓茯苓大家也知道了，它也有宁心安神、健脾祛痰止咳，它还有降血压的功效。那么今天的茯苓准备的是多少克呢？是15克这是第三个食材。那么第4个食材呢就是薏仁米薏仁米呢大家都知道很有祛湿我们经常说身上有湿气怎么办？就红豆薏米汤所以我们今天就
准备的是多少薏米呢？准备的是10克的薏米。那么第6种食材呢，就是白木耳、银耳啊。我们都知道银耳是平民燕窝啊，吃了以后可以就是养颜美容、润肺止渴，而且它还可以宁心安神。所以呢，这个银耳是我们特别是女同胞们生活当中是必备的、家庭必备的一个食材。那么第6种食材呢，就是山药啊。这个山药呢，我们都知道了，它是含多糖类的物质，可以增强我们的体质，而且它也是滋补健脾胃啊。所以呢，山药我们经常爱煲汤的、爱养生的人都会有这个山药这个食材。那么今天的食材呢，准备的是15克啊。这个银耳呢，我准备的是7克，干银耳准备的是7克。干银耳准备的7克。那么这6种食材我都是泡过半个小时以上的啊。为什么？因为有些把它洗完以后把它泡一泡，一会儿我们做起来呢就更容易更容易入味，更容易消化。那么我们怎么做呢？其实做法也很简单，我就借用我们家的这个小型的破壁机。以前呢，我们家是那种大的破壁机，我觉得太大不太方便，我就买了这个小小的一个破壁机，这样用起来就特别的方便。那么我就把这个所有的食材呢，我就把它放到破壁机里面。所以爱养生的人，破壁机可是不可缺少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养生的一个机器啊，全部都放到那个破壁机里面。这个就是我一个人吃的量啊，一个人吃的量。好，把所有的食材放进去以后呢，我再放600毫升的水。600毫升的水放进去以后，我就来打豆浆的模式。很快有个破壁机就是好，很快我这个养肺600营养壶就做好了。很多人会问我说：“你这个没有放糖？”我呢一般会，大家都知道我是不怎么爱喝糖，也不怎么爱吃糖的。一般我就是会把它放凉一点，然后呢我就会放生蜂蜜啊。其实有时候不放糖，我觉得也味道蛮好的，因为你看这个倒出来，非常的绵密丝滑。味道非常的好，既绵密又丝滑。要养肺要清肺，就要喝这碗汤，营养米糊非常好。这个呢，我是会隔3差5就喝一碗。为什么呢？因为它既可以刚才说的清肺，还可以养颜。大家都知道肺主皮毛，当你的肺清理得干干净净以后，你的皮肤也亮了，人也年轻了，也漂亮了。好，今天分享的清肺600营养壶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一定要喝起来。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一期再见。